兄弟，你发现了吗？现在许多所谓的正能量，就是无视苦难，无视丑陋，无视一切的不平等，无视一切空虚的社会现象，用粉饰的美梦和自以为是的光明来装点和迎合自己浅薄的脑袋。但是对于那些无奈的躺平的人，别说什么刺激消费了，你就是把他刺死，他也不会去消费，因为他口袋里空空的，即便电击也是白费。鲁迅曾经说过，动物如果每天光吃不长肉，那么它的肚子里一定是长满了寄生虫。如果老百姓勤俭节约还不能致富，那么社会上一定是出现了吸血鬼。很多的时候，我们逼着自己往前走，不敢怠慢，不是因为前面的风景有多么的迷人，多么的壮观，多么的好看。我们忙着生活，忙着能住的温吃的可口一些，忙着补充能量，没有心思去发现他们的美，而后面的现实却很残酷，很无奈，很冷漠。我们不敢停下蹒跚的脚步，谁知盘中餐的苦与忧啊，粒粒都有人生悲与愁啊，谁能甘愿去向命运低头啊，只能够自己给自己加油。抖音。